防台工作还是不能够松懈，因为今天晚上最快大概晚上的11:30，这个后面还有一个海上台风警报，马勒卡的海上台风警报很可能就要紧接着发布了。而且就像以现在的状况看起来，其实各地都还是会有一些下雨的情形出现，所以你说这个接下来后续的一些防灾的工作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的。你看看目前状况来讲，还是东半部地区跟南部地区持续有一些降雨的状况，所以气象局虽然在刚刚已经解除了海陆台风警报，就是莫兰蒂的海陆台风警报，但是豪雨特报还是持续的。台东、花莲、高雄跟屏东的山区，提醒您好，还是在豪雨特报的范围当中。而大雨特报则是包括了屏东的平地、台南、南投的山区、新北的山区、基隆北海岸跟金门、澎湖。至少在今天白天看起来哦，因为后湍的这个水气还在，所以雨势都还会持续的，大家要特别的留意。那最快可能晚上开始降雨的情况会缓和下来了哈，所以这个晚上如果有要这个赏月烤肉的，可能北部地区啊、中部地区还稍微 OK 一点点，但南部跟东半部现在只希望雨赶快停下来，赶快进行后续的这个救灾跟修复的工作哈。再来就是马勒卡台风了，我们就要来看看最新的潜势路径图哈。一台未平，一台又起。目前马勒卡距离台湾的距离大概是1000公里左右，以每小时22公里的速度往西北西的方向前进。很可能在这个明天到后天这一段时间呢，其实它就在靠近台湾了。但是这个靠近的程度是如何呢？要看看后面太平洋高气压的势力哦。本来呢，大家都预估说这个太平洋高气压有机会东退哈，减弱走，那这个台风可能就会比较往东偏一点。但是看起来好像高压没有那么快退，所以逼着这个台风的中心在这个星期六早上8点的时候呢，其实你看看哈，是蛮靠近台湾的陆地的。所以今天晚上如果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你这样路径看起来有没有可能在明天加发陆上台风警报呢？不能排除哦。而且它现在还在持续的增强哦。目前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35公尺，是一个刚刚过了这个中台的门槛的一个中度台风，但是接下来这一段的海面的过程当中，有可能让它变成一个比较强的中度台风靠近台湾，那这个时候影响的程度来讲可能又会比较大一些。所以接下来要观察的是，第一是它的路径，第二就是它的强度的部分了哈。总之不管如何，大概今天晚上的海上台风警报是跑不掉了哈。再来我们就要看看卫星云图了，云图上我们就看到两个台风的消长，前面这莫兰蒂已经散得差不多了，但是后面的马勒卡正在开始这个有更好的结构出现了哈。就像我刚刚提到的，它在靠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可能还有机会再持续的增强，而且它的环流大概明天下半天开始就会影响到台湾了哈。目前看起来北部、东北部地区会是在明天下半天最早开始下雨的地方，那接下来哈星期六的一整天北部啊、宜兰啊、花莲啊，可能都会有很明显的降雨。那花莲要注意耶，因为之前这个莫兰蒂台风的时候，花莲其实就已经有蛮强的这个降雨了，还有宜兰的山区其实累积雨量蛮多的。接下来紧接着而来的这个马勒卡台风，可能又在宜花，好，当然还包括了北部地区，所以这个防灾的工作，我刚提到的，可能今天晚上过完中秋节，赶快加紧脚步要开始了哈，务必特别的留意后面这个马勒卡台风，尤其是之前的这个莫兰蒂台风，可能是就南部地区伤害比较大，那接下来看起来马勒卡可能是朝着这个东北边而来。然后一个大转弯之后，它会往琉球去，只是就是在这个转弯的过程，多少会影响到台湾，真的很讨厌哈。那接下来后续一些时间点带大家来看看，首先呢在今天白天提醒大家，豪雨特报还在持续，那东部跟南部雨势都还是比较明显的状况哈，务必要特别的留意。再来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这一段时间，是各地降雨缓和、天气相对稳定的一个时间点哈。不过其实真的像稳定的时间比较短暂一点，因为明天下半天开始马勒卡的外围环流到了之后呢，北部、东北部也逐渐会开始出现下雨的状况。再来就是明天晚上到后天了，特别是后天这一天，马勒卡是最靠近的哈，北部跟宜兰、花莲，我刚提到宜兰、花莲的降雨都会很明显。那看起来到星期天，因为目前马勒卡是快的啦，它后面可能还有一些潮汐的拉引，都它的速度是快的，所以可能到星期天的时候台风会远离，然后雨势逐渐的缓和下来。不过你看看，其实我刚提到，就只有这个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半天一段时间相对是稳定的，其他各地接下来的时间都是会下雨，所以在这里请大家这4天的连续假期呢，其实像现在海面上各地的风浪也都还大，山区雨势也都还在持续，真的要建议大家这4天连续假期不太适合山上跟海边的活动哈。提醒大家务必要避开这两个地点，那当然防台的工作还是要持续的哈。以上是最新的这个天气动态。